这么重要的事儿都能把我给忘了，我在你们心里就这点分量。小雪，小雪，你快一点！小雪来了来了，骑快一点啊，别到了医院饭都凉了。哎，知道了，注意安全。哎，思年哥，上来吧。嗯。好了。四年哥，我是不是越来越轻了？我好像听到爆胎的声音了。你胡说！孙爷爷，孙爷人呢？他不会逃运了吧？你整天都想什么呢？你不能走这一步，你走这一步他追下来怎么办？我可以落实啊！你落啥？没有拳套在那搁着呢。你落啥？你落啥？会不会下呀？会呀、啊，会下这都。来来来来，这我来。哎呀，你起开，你起开，观棋不语。会不不是你，孙爷爷。哎，吃饭了。啊，好，臭，太臭了，懒得看。你才臭呢！以后别来我们屋了。不来了，不来了。棋下的臭还跟我急，臭气老子！我这吃个饭的功夫，你又没影了。孙爷爷，嗯，这是我妈让我给你带的粥。哦，谢谢。张母姐，孙远哥呢？快去师傅家取点东西来。哦，那我们多待一会儿吧。好嘞，谢谢。哎呦，喝粥。嗯，好。素年还学会体贴人了。宋年哥一直都很体贴的，坐吧。哎，吃点水果，谢谢。也分人是吧？哎，没看到我啊？你们干嘛去了？孙爷生病住院了，我们去医院看他，送饭。孙爷住院了？啊？怎么没人告诉我呢？这两天太忙了，把你给忙忘了。走，带我去看看去。哎，我们刚回来，下回叫上你。这么重要的事儿都能把我给忘了，我在你们心里就这点分量。对了，你跟这儿干嘛呢？我等你们呢。我去你们家找你们，你们都不在，假期都快过去了，我还有好几部电影没看呢。那下午去你家看电影吧。哎，好啊，叫上吴欢跟诗音。我给吴欢打过电话了，他一会儿就下班，咱们去超市啊买点零食，顺便接他下班。这个靠谱。那诗音呢？您诗音估计就没兴趣了。为什么呀？他最近啊跟王浩然那帮人打了伙的。怎么又是王浩然啊？估计也就林诗音能被王浩然骗了吧。你们说这王浩然身上是不是有什么优点咱们没看见呀？肯定没有啊。你肯定是嫉妒别人长得帅。我嫉妒他？我跟素年能嫉妒王浩然？素年哥肯定不会嫉妒，但你吧就说不一定。哎呀，走吧走吧，买东西吃，快点呀。等我一下，不是停车。